啥河豚啊？今天有一个人，今天2个脚。这有个高手了。来了来了！我发现今天刷高手刷的特别多。这边还有一个高手，快来！嘿，有高手还不舒服？不舒服。刚刚打架就是因为高手刷的多，直接打的心脏都快打炸了。高手有时候刷的多了会影响你的判断。大仓有一个，听到没？听到了，头上了，漂亮。好，那我这把就认真的。没要哎。过来给你。把它补了是吧？补了。走。大仓里面。嗯。我的妈呀，这么多人吗？轮胎下面好像有一个。嗯，来了，定点。啊，我卡！全死全死，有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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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雷在哪啊？还有。呀，要不然今天你播吧，我今天是真播不了，感觉。怎么了？你几点下播呀？不行，我给你查个房，你播不？我4、5点吧。我今天暴躁。那你打完这把吧你。真是暴躁老姐，我的天，我都不想说，我都不想说话，而且还反应慢，你知道吗？打得太气了。我都怕你把我。我不会把你怎么样，我又不想说话，我就是不想说话。而且反应慢，你知道吗？这时候打游戏贼气，迷糊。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没有，你们要是女生，你们就知道了，就是特殊时期的时候，特殊日子的那天，应该还有一个就反应慢，然后脾气大。我有的可能没有脾气大吧，我是脾气贼大，而且反应好慢，贼慢，跟蜗牛一样，就迷，不知道在干嘛。哎，后面有一个，看到没？看到了，来了，又来我这儿了。走吧，来吧 ，Go Go Go！本来就急，然后打游戏的时候又很反应慢，
看揉了半天就是打不死，然后就气得不行，越打越气，越打越气，就在想干嘛呢？他喵的，干嘛呢？这是干嘛呢？就气得不行。我们应该去哪里呢？我们去前面拿个车，走。然后咱们去坡城。可以啊。你唱唱歌，放松一下。走。Go go go！ 哎。哎呦。走吧，去 P 城。来吧。我发现我真的对这个树情有独钟。我真的发现你开车经常撞树，真的。但你脸上的树都要非要往上撞。我觉得你离这个树，你本来可以真的很顺利的过去，你非要拐一下，然后正好撞上去。哎呀，打个饮料吧。好几次。哎有。走吧。打过吗？好像没打过哎。没打过哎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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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。你有几个爆竹了？我有4个。我也4个。走吧走吧走吧，可以了。走走走。开车过去吧。可以。你走过去吧，你走过去吧。我都已经过来了，走吧。OK。你先丢吧，你先丢。哎。哦。哎。哦。好，丢完了吧？我来。没了没了。最后一发 ，biu， 出来。三头。哇，肥呀，太肥了！妈耶！妈耶！都是捡的你剩下的。
答案，我给你查团，我下播了。我今天真的不想播，我这么播下去真的不好。生态炸。好吧，有车，后边有车，有车。能打吗？能打吗？满边可以的。漂亮。你还追？回。不要。你这么开我打不了。好，掩体，罗罗。我在后面打药了，罗罗。嗯，没事儿。别，你先别冲，你先别冲，先别冲。等我一下，你等我一下。没事儿。找一个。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还有一个。我在你很后面。给你讲，你还转你妹！当你是个陀螺，你还转？这里有人，这里有一个人。高手。快来！这不就3个嘛，3个人哎。是就3个呀，像我们家贝卡柔声卡一样贝卡。啊，不行，不行，我就吃点糖什么的。我得我今天把我炸死吧！把我炸死，一解柔神。这个人太搞笑了！哇，谢谢陈哥的续费。突然想起件事儿，我还以为事儿没处理。我打双 M4这把。哦，可以。舅子打双 M72，你打双 M4，这俩咋的啦？哎呀，不打，走吧，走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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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感谢陈哥的，哎，谢谢男的柔声卡，谢谢陈哥的魔法书，感谢，谢谢陈哥。哇！感谢陈哥，感谢陈哥10本魔法书，谢谢。给陈哥刷破666，感谢大哥。哎呀，这是没人了吗？哎呀！没有人，咱们看一下吧，看看这里。老板大气，木灯是不是妹子啊？是男生。有车，听到了吗？没有哎，你耳朵好。一个蹦蹦的声音。听到了吧？没有。听到了，听到了。一个、两个，打他，追他！我加速了，打他！再打！这个。OK。我操，打不了，打不到。这个还是小轿车会比较好一点哈。啊，有点高。好，他翻车了。你死了。你把那个压死了吗？那个死了吗？死了。漂亮。我去换个车吧，你再舔一会儿吧。好。
我今天下播之后我就改个去广州了，大家可以看木墩儿直播，怎么样？你对我太好了吧，柔柔。哎，就你天天对我们一起这样玩的。对我太好了，柔柔。然后这几天一定要加油哦。好。嗯，走吧。彩虹屁不是，我这又是彩虹屁，我这正常，哎呦，等一下，哇，感谢大家礼盒，感谢大家。我会偶尔播一下户外的吧。呀，有人，楼。OK。看到了。左边，能打吗？楼。能。这里停吧，这里停可以吧？不能打了。漂亮！我修他腿，把他修死了。哇，AWM 耶！拿吧。可以。最后一局，总该要秀一秀狙了。有枪标，听到了没？看到没？265。找到木墩了，很长的专打雨林。不是，我觉得你还是自己播的时候打一打海岛。我跟你讲，看海岛人比较多。可是我播雨林的人数比我播海岛的人高3倍以上。为啥呀？那行吧。你觉得播什么行？你播什么？我是给你建议是这样，因为毕竟我觉得还是看海岛人多吧。统计一下，直播喜欢看海岛打1，雨林打2。我看到底，哎呦我操，打我！那我们不去了，先不去了。现在要不要狙一下他？你也打不了。不狙，先走。那有吗？不过好像大家都是打的海岛，然后木墩打雨林的话就独1个了。哎呀！怎么才能把心情调节过来呢？有没有专家告诉我，女孩子这几天的时候心情暴躁怎么调节呢？木墩，你应该是个专家吧？多吃点好吃的呀，就可以心情好吗？房顶，多看点电影啊，漂亮。我专家，我真的。专家，多吃点糖。我又每个女孩子都不一样的吧？你家亲爱的跟我一样有这么大反应吗？不敢惹呀。哎呀！我跟你讲，真的不敢惹。我跟你讲，就是定时炸弹，碰一下就直接炸了。不能争，越是争哈，就完蛋了，就拜拜了。你争啊，不能争对错了啊。不敢惹是吧？碰一下就爆炸是吧？一点就燃。牛啊！一点不开心就要开始来质疑你了啊！走了。我觉得这是个很神奇的东西，为什么呢？哎呀，不懂。就像我今天说你夸你2句，你说老子是彩虹屁，我就莫名其妙了。你说你们的女的呢，不懂，都是坏女人。不是你，这不叫怂，这叫爱，知道吗？放屁！你之前都不是这样子夸我的，你从来没有说我声音，就是我声音好听啊，我唱歌好听啊，就是今天突然这样的说，我就觉得你真的很彩虹屁，有问题吗？啊，那我以后天天夸你，那这是彩虹屁。那我就不跟你玩了。
不跟我玩了。那你的意思我还得天天损你，你就开开心心了？你天天夸我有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呢，走了。好听吗？可以，不好意思。我等下去拿点糖吃吧，我今天好像连两个小时没播够，不算时长。我看。来呀，造作呀！来呀，造啊！这里有人呐，甲子库应该是有人的啦。来造作，来！来呀，干我呀！我操，你这要打多少枪啊你？反正子弹多，还有30多发。我操，你这子弹是真多哈！那必须的吗？那不要钱的是吧？本来就不要钱。嗯，没人，这个得看一下。呀。吵死了！吵死了！吵死了！你这吵死了！你凶什么凶？行呗。那哎，对，是不是有人？我看到人了，看到了，3层楼，3层楼，能莽吗？还是说让你狙一下？妈！我觉得你还是得狙一下。妈！狙什么狙？我相信你的狙，我相信你能狙他一枪，狙他一枪。啊？他在哪？看，我也没看到。我看到了。我看到他头了，我去！我操！我靠！我操！看到没？我相信你，楼楼。啊！上！牛逼！可以，女狙神。故意找借口。牛逼！太了！冲！你先冲还是我冲？我冲！哦，你冲，我不行。来！好，上！3、2、1，上！冲！好 ，nice！ 好的，长，漂亮，牛逼，好，牛逼，好，可以。哎呀，疯了！今天直播疯了，真的疯了！今天咱俩疯了，真的疯了。那我，哎，我不知道。哎，有枪标了，看到没？看到了，在山坡，看到人了，你可以狙他，楼楼。OK，可以，3、2、1，爆 ，nice！ 哎呦，狙了一枪，等我打个药，楼楼。他死了。OK。不是你今天啊，是我太敏感了，今天看到吗？柔柔，哎呦，我被打到了，柔柔，等我打个药，柔柔。不是，我觉得我真的不是我今天敏感的，是你真的今天就一直在叫我，我在叫你吗？干他！好，可以，牛批，走。正常好不好？我这几天不都是这样子的吗？跟你打。哦，是吗？对不对？我都是正常的跟你来。哦，是这样吗？真的，你这个人真的是怎么这么敏感呀？哦，好吧。哎呀，又要吃鸡了，美滋滋，开心了。喜欢个屁！我跟你讲，木墩是一个好男人。脸上有人，我知道。我这么说也是调侃他。播你行不行？妈呀，你太播你行不行？哎，我看到人了，在那个别点了，狙他！啊，没中。可以。啊，又没中，走吧。上了吧，走吧，上了，这个狙丢了吧？丢了，移动板你就打不中，这个固定板就打得动。是这样子的吗？别乱说话。啊。不是说你，你别紧张。不是你别紧张，我只是一个纸糊的老虎。知道。我也就叫而已，其实。啊。你别紧张，你不要怕我，知道吗？其实我很温柔的。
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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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就是我外表是个小老虎，其实我内心是个小猫咪。OK， 我知道了。好的。你不要怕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我知道，知道吗？好的。知道的。好的。哎呀，右下角抽开了个100元的红包，大家可以参加抽奖哟。哎呀，还有3个人。狠起来，连我自己都咬。真的不凶，我真的不凶。你们等到看到盛典的时候，哇，女神！女孩子都是有两面性的，跟你们说。我只是这几天。哟，人在哪？不对，不是在那个甲子库人在哪里啊？你看不到？看不到吗？人在哪里呀？看不到，走吧，柔柔。走吧。来上车，柔柔 ，Go。就在这里呀，柔柔，看到吗？我也没看到的。那你干嘛说人在这儿？这边枪声。不行，我要温柔一点。我试试能不能把皮按下去。看到没？三层楼一个。哪？3层楼顶，他死了。哎，在楼顶最后一个。我怎么看不到呀？楼顶3层楼。过他，我们撸一他。来，你那个了吧？啊，我看一下。我哪个呀？你没开那个吧？经常啊。开了。撸，没事，撸。啊！我被撸。他下来了。我可以过他吗？可以啊，我在后面，我拿着枪。好。看好我这一波。他在哪呀？柔柔。不知道在哪里。柔柔。哇！救我！打！哼！好样的！我们又吃鸡了。牛皮。